刚刚发生不到1个小时，变天了。这次啊是彻底大变天了。东北啊已经爆发了，从下个月1号起，也就是2026年的6月1号，不管是南方的、北方的，不管是城市的、农村的，以后咱们老百姓在家里洗衣服不用洗衣粉了，也不用洗衣液了，甚至啊连我们的洗衣机都可以直接当废品卖掉了。这你敢相信吗？因为30年前是洗衣粉的时代，过时了；10年前是洗衣液的时代，下岗了；现如今是高科技、国货之光绽放风采的新时代了。洗衣服啊，又迎来了高科技，既不用洗衣粉，也不用洗衣液，连洗衣机都不用。正因为如此，全国有85%的洗衣液加工厂都有可能面临关门大吉。这次啊，咱们老百姓的春天是真真正正的来临了。原因就是在我身后，安徽亳州有一位98年37岁从法国回来的一个研究生，他放弃了雕牌、立白、蓝月亮洗护工厂行业的100万年薪邀请，历时3年的时间，贷款了270万，研发了一个洗护黑科技。据说啊，只需要简简单单的2-3滴，就能让我们白色的衣服更白，彩色的衣服更亮，洗完的衣服就像是新买的一样，让咱老百姓每天穿着新衣服出门。关键啊，不用手不用脚，还持久留香72小时，就连香水我们都不用了。那听到这里，我也是将信将疑啊，到底是什么洗护黑科技如此之神奇？情况是否属实呢？今天啊，我带着好奇的心，开车3个小时，走了1700公里，终于联系上他本人了。现在跟着我的脚步，我们去瞧一瞧，看一看他的庐山真面目。走，说他好，夸他大，不如事实来说话。今天呢，听到这个事情，我也很好奇，我就拿了我们家这个小泰迪狗啊，在上面拉的粑粑的一个白色衣服，让老板娘给我们洗一洗，看一看到底是什么高科技这么的神奇。哎，你好。哎，您好。你好，那个我们拍个视频记录一下生活。可以。啊，我是听说你们研发了一个什么高科技的产品，对，说是让这个洗衣机厂倒闭了，让洗衣液厂倒闭了，说是咱们老百姓只要用上它，能把白衣服洗得更白，黑衣服洗得更新，洗完之后都跟新买的一样。不相信是不是？来看看怎么回事。对，我很好奇是啥东西。我跟你说，咱们家专门做这个洗护产品已经30年了。今年呢新研发的这个产品，你看玫瑰香氛洗衣液。不是，你整半天说这个高科技，还是个洗衣液啊？我跟你说，它可是不一样啊，它的深层去污能力特别强。你这样来，我现场给你展示一下，你把衣服脱了，还是裤子脱了？不是，我衣服不用脱，是这样的，我为了就是验证这个事情到底是真是假。妈，什么味儿？不，这是那啥，你也别介意啊，因为我拍视频比较真实，比较求真务实。这是我们家那个小泰迪在这上面拉的粑粑。我的天哪，你这是来砸场子的吧？对，如果说你能把它说是用你的高科技产品给它弄干净了，弄得跟新的一样。哎呦我的天哪，你要熏死我！你看你敢不敢应战？你来吧，你都来了，我就给你挑战一下吧，我也没试过啊。行。哎，咱们家的洗衣液啊，你都熏死我了。你看，哎，就这么一倒，你看拉丝又粘线，是不是？啊，就这么一点点就够了，可以了。这不是正常的洗衣液吗？我跟你说，这都倒多了，正常就这些啊，一家3口的衣服全够洗了。来，开什么玩笑？你看嘛，看没看到泡沫？泡沫越多，证明怎么样？清洁深层能力就越强。啊，来吧！所有的洗衣液都在起沫啊，这正都起沫。来，你看买别的试试，它不光稀，而且它沫不会有这么多的。你往里放上吧。哎呦我的天哪，就这么一放就妥了。走吧，那边喝会茶。那不行啊！咋了？因为我这个视频是要发到网上去的，就是咱得让叔叔阿姨们都看清楚、看明白，它到底能不能。就有没有这么好用？如果说不好用的话，这发到网上就证明你是骗人的。咱们家这个就是解放双手的嘛，你看啊，要是冷水的话就10分钟左右啊，温水的话6-7分钟就可以了，解放双手，就特点就在这儿。但我这视频只能拍2分钟啊。那你要着急的话，我就下手给你揉2下。行。哎呦我的天哪，你这我还没整过呢。来吧，你小孩的那个喝的饮料汁啊，还有是油剂啊，我弄到身上了之后哈，它清洁能力都非常强啊。一点都没有问题，像老人味儿比较重的夏天汗味儿比较重的，用它一洗之后持久留香。你说就是那个家里有老人那种老人味儿，它也都能洗掉吗？当然了，一般的洗衣液可洗不掉啊。洗不掉是不是？咱们这个你试试，哎，而且你洗完之后满屋子飘香。反正我不听你胡吹。来，你自己看看吧，是不是事实来说话？来，怎么样？可以了。可以了，就够了。来吧。你这才洗了有几下20-30秒钟。对呀，清水一头，你自己看效果吗？怎么样？来，好的产品自己会说话的。我的妈呀！哎，干净没有？这都知道这个什么尿渍、咖啡渍，包括红酒渍、火锅油不好洗。你这
小泰迪拉倒粑粑，你一下子洗的这么新。对呀、而且我跟你说，五颜六色的衣服，你用它越洗越鲜亮。啊，哦，这厉害呀，这。对，咱们这里面都是植物萃取的啊，成分非常安全，老人、孩子、孕妇你放心使用。你这个香味儿怎么样？对对对，还挺香，持久留香哈。啊咱们现在还搞活动，你看这一桶啊是5斤装，拿好了，哎，再给你5斤。哎，拿好了，这还不够啊！来，这4袋也送给你体验装，只要39.9块，还给你安排到家。这么划算。